时间在改变一切。过去，我们用文字让彼此知道爱，现在我们用礼物和金钱。过去，我们用甜言蜜语哄彼此入睡，现在我们都不说晚安。过去，他带我到别的城市旅游，现在却只是待在这个屋子里。过去我们可以聊天聊到忘记时间，而现在